打呼熏香配方。你每天都会被伴侣的打呼声吵醒，导致第二天上班无法集中精神。别担心，睡前只需这样做：3D Easy Air 帮助清理呼吸道，缓解鼻塞，促进顺畅呼吸，减少打呼声。2D 薰衣草帮助放松身心，让身体进入深层睡眠。1D 苦橙叶放松神经，减轻压力，减少打呼。睡前30分钟，打开熏香机，让你和伴侣都不被打呼声打扰。